有请第二位演员。第二位演员呢是本季脱口秀大会唯一一个拿过2次爆梗王的人，然后长得呢有点像白举纲，然后有点是非常。然后之前在节目中吐槽甲方啊什么的，也狠狠地得罪了我们的客户。让我们欢迎杨蒙恩。有请杨蒙恩选择出场顺序。杨哥心里有数，咔一下就很快就选了。怎么说呢？就是接在周老板后面啊，就是有安全感。蒙恩是一个非常聪明的演员，整个人就能很快的适应环境。蒙恩就是从第一次上台直到现在，永远能拿出水准之上的东西的人。其实我觉得蒙恩才是最强的新人。蒙恩这一季我要夺冠的，我觉得他真的太厉害了，对，太稳了。我最敬佩蒙恩的就是他讲很多生活中的小的事情，但是他的情绪非常的饱满，让观众更好的感同身受。我们俩在向左转的时候相遇了。我的素材一直都是身边的事儿，如果生活中的小事足够好笑，就会写成段子。因为我觉得段子也没什么大事儿。我这次的段子是故事性比较强，我是讲了我旅游的事儿，因为那个旅途当中遇到了很多奇葩的事儿，所以导致我觉得我这趟旅行不太完美，不是那种生离死别的遗憾，就是我们生活中的小事儿让你会遗憾很久。第一次上节目就进到了半决赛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如果能到决赛就是赚到了，就努力的好笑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蒙恩。就是真的，你们看我现在的样子，你觉得我会是有遗憾的人吗？我觉得我就是那种我一辈子不会遇到什么大事去遗憾，但是我可能就经常因为一些小事耿耿于怀。我最近遇到的最遗憾的事就是我去年去日本没玩好。我真的想跟你们分享一下经历，也避免你们踩雷。就是首先，如果你们出去玩的话，第一件事一定不要因为省钱去选择坐廉价航空。我不知道你们坐过那些联航没有？我坐的那个，就它飞机上的硬件设备和它的服务水平，给我的一个感觉就是火车飞上天了。我那一路颠的呀，我的天哪！就人家的飞机是偶遇颠簸气流，我那飞机托运了2箱气流走。好不容易不颠了，空姐推着个小车就出来卖东西来了。她真的是在推销面膜和刮胡刀。就在她那个颠簸的节奏，还有她那个激情的叫卖当中，我真的恍惚了。我跟你们说，就是我本来想问空姐，就说到东京还有多久，结果我脱口而出到东京还有几站。那空姐回答的更可气，我都分不清她跟我幽默呢，还是她以前职业病犯了。她说下一站到了，你睡吧，换票的时候叫你。然后去了日本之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每一个朋友都要让你去日本带很多药回来，对吧？什么治痘的、驱蚊的、止痛的，还有带什么就是防止脚后跟干裂的。对，我当时我在日本我什么也没干，我就干药妆店呢，你知道吗？我当时感觉我就是当代徐福。然后而且日本的那些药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其实它很鸡肋，它没有多大用处，就是那种治大病不行，但是那小病不治也行。是吧？我当时甚至想过，就是徐福当年东渡啊，不是没回来，回来了，又被秦始皇赶走了。你们想象一下，秦始皇躺在床上都快不行了，然后这个时候徐福拿着药过来，啪一通喷。秦始皇说：“这样能长生不老吗？”徐福说：“能驱蚊。”这样能让您走的时候呀，旁边清静一点。真的没有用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最过分的是什么？最过分的是我一个朋友，他让我带一个药，这个药什么疗效都没有，唯一一个作用就是吃了它之后，能够让你排出来的东西变成彩虹色。我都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玩意儿，哥们儿是没见过彩虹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哪儿买的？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跟那些服务人员解释，你知道吗？我英语不好，那日本人英语更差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 one drug， boom rainbow。
掌握好一门外语是多么的重要的。然后我住的那个民宿也非常的差，我的那个淋浴室下水道堵了，我的女朋友就去那个打电话找老板。就是我这时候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一个英语好的人和一个英语不好的人交流会非常有障碍，但是如果一个英语不好的人和另一个英语不好的人交流，那简直是沟通无国界。我女朋友英语还行，但是她就是下水道堵了这种比较生活化的东西，她也解释不清楚，那日本老板也听不明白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我说我来，拿起电话我就说 ，you know， 就是你们知道英语好不好，你说话先 you know 呢。You know, my bathroom 下水 underground water。我女朋友当时就像你们这样笑我，她说 underground water， 你怎么不说你是 underground rapper 呢？但是你们知道那个日本老板说什么吗？那个日本老板说 underground water います，哥们儿听懂了。到了最难的地方，堵了怎么说？我当时想怎么样？my underground water。Yesterday， 刷，but today， 吨。晋级了。进了。5分钟不到，老板拿着皮揣子就上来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那个民宿其实它的隔音非常差，我旁边住了一外国人，带了一小孩。全世界的小孩都一样，对吧？就半夜不睡觉，往死吵。然后我就听见就说 ，Daddy， 后面我也听不懂啊。然后他爸很有素质，他爸就说 ，Baby， 我。结果小孩说 ，OK， 我当时凭借我仅听懂的3个英文单词和当时的语境，我分析出那爷俩的对话是这样的：爸爸，我睡不着怎么办呀？宝贝儿。你要是睡不着啊，你让旁边那屋也别睡。好的，今晚咱们谁也别想睡。我忍不住了，我一定要出去跟他理论。虽然我只会一个词就是 shut up， 我为了让他听懂，我专门在屋里面拿着手机听了3遍 shut up 的发音。出门之后，正好旁边老外也出来了，结果大哥是一黑人。我当时我吓得我就是 Welcome to Japan。其实我出去玩的时候啊，我每次就是有个什么习惯，就我不希望让别人看出来我就是那种第一次来的人，就显得很生涩啊，对什么也好奇。我特别希望就让我显得这样，我对这儿很熟，我经常来玩。然后我甚至觉得我不说话，我在日本街头走的时候，人们真的会觉得我就是一个日本当地的哑巴。除了这点之外，就是千万不要去那种网红店。然后日本最火的一家网红店就是周杰伦去过的那家奶茶店。我觉得那家店就是在利用周杰伦在骗中国游客的钱。那家奶茶店他就在门口写了一排中文，只有中文写的“亚洲天王周杰伦爱喝的奶茶”，然后他在上面放了很多小电视，就循环播放那首 MV， 就说好不哭什么的。我当时就心想，我排队的估计全是中国人。我就说我们的钱就这么好赚吗？我那要是这样的话，我就在附近商场，我就找一个洗手间我包下来，我也写一个牌子“亚洲天王周杰伦来这儿上过厕所”。我在厕所里安上小电视，也放周杰伦所有 MV， 你们上厕所也能看。然后周杰伦唱的哪里有彩虹，你碰 Rainbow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蒙恩。谢谢蒙恩，喜欢杨蒙恩的朋友不要忘记为他投票。3、2、1，请锁票。蒙恩之前是得过2次爆梗王哈。啊。这次你们互相投，你第几啊？我第5。你选了这个位置？对。为啥呢？我就是觉得跟在周奇墨后面有安全感，就是。小心思。哎呦，真的是。今天他估计还能爆了，因为靠这个蹲，这么几个人啪拍，怎么是为什么？大家都被蹲到了，而且蒙恩是今年第1次参加脱口秀大会，感觉怎么样？走到半决赛，我现在已经就是觉得够了，就是你已经觉得把老炮已经灭的差不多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已经稳了。我就觉得再往后就都是赚了，就是到我的目标其实最开始就到半决赛，对。那今天感觉观众也很热烈，然后领笑员也都拍了灯啊。那再走走呢，往前。行吧，还行。要谈分成了，给你们公司啊。对，因为他今天聊这事儿，大家都听着挺轻松的。
出去玩的这些事儿哈。但是后半程好像又没有吨那儿好笑了，对不对？后半程有点掉了。是说英文那个吗？就后边那个。后半程到就是周杰伦什么的。周杰伦啊，你们发现自个儿父母出国，你跟你爸一块出过国吗？你妈大老师，你说话慢点。你跟你妈你爸出过国吗？没出过国。我爸就是那种属于一出国，不知道你们父母有没有啊？就是跟外国人说话，他不会说英文，但是以为说中文很慢，外国人就能听懂，是不是？我说你帮我弄要个打火机，他跟别人说打火机，打火机。就是咱们父母都会有这种，所以说出国的时候好多好玩的这种感觉的事儿啊。我是非常非常喜欢杨蒙恩的表演，但是今天坦率的讲，我们虽然也都拍了灯，本子比前几期感觉还是稍差一点，是靠他那种生动活泼的表演，把这给提上去了，就是创作水准其实比前边是略有回落，所以我猜想也有个可能是他本来能熬到半决赛就行了的心态，可能把猛料全用到后边了，是吗？所以也保不齐决赛的时候表现是最差的。只是一种不安的预测，没有说一定会这样。罗老师果然是说话真的很吉祥的一个人物。还有一个，刚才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就是跟你想法一样，他到了那个 Rainbow 那时候确实很开心。以至于我其实对这类的笑点是不太感冒的，但是还是忍不住拍了灯，因为它整体表现到那儿特别好。然后拍完了还会有更高的心理预期，但后边也就没有了。然后那种感觉就很分裂，就像年轻时候一些场合就突然认识一姑娘，长得很漂亮，也很风骚，一瞬间就被迷住了。但是交往一段时间以后就觉得，哎呀，我怎么这么堕落呢？就会有类似这样的感觉。但是基于前边几场杨文极其优秀的表现，就我期待他后边决赛会远远超出今天这个水平。好，就觉得很可爱，就是杨文身上是有一种，在我看来啊，有一种大将之风，但是人又比较可爱。所以他带上表演的时候，他就把气儿就整个就带起来了。大将之风，他说完大将之风，杨蒙恩说，点头，说我是这样的。天真姐，我给你一个采访的机会，你可以问问杨蒙恩的演艺生涯的终极目标，你会吓一跳的。哇，那你的人生理想是什么？其实也不是演艺生涯的目标，是我就是那个脱口秀的终极目标啊，就是主持奥斯卡。那你的英文可能是需要好好学习一下，你是不是可以先把英文这关过了？Underground rapper 来了，奥斯卡 ，Hello 奥斯卡。郑爽感觉如何？我看你也拍了。我就觉得就是 you know， 就真的是这个是很那个。对，这个也平时很多人都会这么就很硬装本地人，然后他身上有一种人设，自己一定要融入就某一种人物中的感觉。他给自己有一层包装，其实，在讲段子的时候。对。就是老。你没听懂？我懂了。啊，你听懂了就行。我听懂了。你听懂了就行。You know, they got it. I know. 稍微有点东看了，你听懂了就行。好，那我们也感谢蒙恩精彩的表演，2楼，谢谢。